好，之前有网友在花莲县观光资讯网站发现首页的倒浪照片不像是在花莲，于是截图分享在脸书，希望能够找出答案。结果被眼尖的网友发现了，原来照片竟然是泰国清迈倒浪的美景。对此，观光处表示，网站呢是委托厂商来维护，以后会加强来管理，避免类似情况发生。壮丽山水映入眼帘，花莲处处都是大自然的鬼斧神工，随手按下快门就能出大片。不过打开县府观光资讯网，这金黄色的倒浪怎么有点陌生？有民众抓包，这里分明就是泰国清迈的山景照，真的是糗大了。如果是要介绍当地的话，我是认为还是要以当地的景色为主，因为这样会误导消费者的一个选项，这样子。我觉得这应该就是小编的疏忽啦，就下次注意一下就好了嘛。当然也不希望被误导，就像不希望踩到雷嘛。民众上官网做功课，好不容易挤出时间，耗资大笔旅费，想一睹这花莲倒浪美景，来到当地恐怕扑空。网友扮起柯南，发现小编上网随便找图，还左右翻转，自以为天衣无缝，超丢脸。其实花莲县政府每年在一些相关的宣传行销的费用是编列的非常高啊，县政府你的螺丝松掉了，应该要好好的，不要再发生这种情况，这是笑掉别人的大牙。官网厂商表示，泰国的照片有经过授权，当时是为了呈现倒浪与山景才采用，县府急忙换照灭火。我们已经改成使用60石山跟赤科山的金针花海的照片来呈现花莲的好山好水，那对此我们以后也会加强管理，来避免这样的情况再次发生。现代的人去哪里吃喝玩乐都会先参考网络画面，厂商突发奇想，让台湾花莲瞬间变泰国清迈，民众恐怕已对官网资讯信任度大打折扣。记者林明庆、许立勤花莲报道。